24庶民大头家来看到啊，现在是不是柯文哲要拒绝日德模式的整合方法吗？好，吴子嘉说啊，合则互补，但是如果分裂的话，恐怕柯文哲要扛责吗？而蓝白万一火车对撞，是不是会同归于尽呢？另外谈到了老家的违建，赖清德他哽咽了，他说他的父亲只留下贫穷和严家不一样，可是他不是当了市长还当了副总统吗？难道没有钱买房子给长辈住，非得要住违建吗？我们都要一起来讨论。问家来宾，第一位是立法委员郑丽文，大家好；立法委员费鸿泰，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哎，大家晚安；以及资深媒体人郑诗成，远仪，大家好。上周五，朱立伦主席提出了蓝白整合的新方案，柯文哲开轰国民党，他说了一句不太好听的话，他说你把你爸爸当成是什么了？好，甚至还说没有必要100%合作，不是送资料来就代表要同意。虽然说侯友宜说会继续结合志同道合的朋友继续往前走，但是朱立伦就直接点出说，台湾不能只靠一个超级大总统啊，而是要靠团队。而朱立伦也强调，他提出的德国方式其实就是全民调。柯文哲昨天说，不管是哪个党赢，未来联合内阁的合作都没有问题。可是如果蓝白不整合，要怎么组所谓的联合内阁呢？还是柯文哲认为他就可以当好一个大总统，有他就没问题了呢？李文，好，所以因为呢，这个上个礼拜呢，朱立伦提出来了所谓的日德哦两个不同的模式，那么柯文哲在考虑之后呢，就直接等于是拒绝了，然后提出来他另外一个offer， 就是说还是一样全民调，但是呢，如果是在误差范围之内的话，就算侯友宜赢哦，所以呢也做出了重大让步。但是呢，两个呢好像似乎呢是鸡同鸭讲，平行时空啊、国民党这边坚持的还是原有的日德模式，而没有理会这个柯文哲所提出来的所谓让这个误差范围内的这样子的一个提议，而柯文哲则说呢，日德模式呢他都没办法接受。我们来看一下。侯友宜奋力投出手中好球，蓝白合最后能不能也有好结果？赖清德大酸台湾这条船正在路上，蓝白却还在吵谁要当船长。侯友宜这样炮轰，民进党在开台湾这条船已经开了7年多，英雄战略，你还是坚持往台独的方向走，人民的生命就在大海里面淹溺了，你不开船，不会开船来骗人民生命。换侯友宜来开船，只是蓝白河持续桥，国民党提出德国式全民调，但柯文哲始终态度强硬，骂是庄孝维。蓝营15位县市首长看不下去，共同联署挺党中央，说要走自己的路，但侯友宜不放弃最后努力。15个县市的首长们反映人民的声音，我们会结合志同道合的朋友一起努力往前走。国民党都在政党协商当中，永远记得人民国家的利益超过政党，更超过派系。网友炮轰柯文哲这么推崇全民调，加入政党做民调就叫做笑诶。侯柯做民调可以，难道蓝白民调就不行？柯文哲意思是自己很棒，但民众党很烂，所以不能做民调吗？个人的民调占50%，政党的民调占50%，民众党有时候他的支持度也赢国民党，柯文哲在怕什么？把话讲这么难听。有基层建议国民党接受柯文哲版本的全民调，名嘴分析两人一定得搭配，因为这是最好的互补组合。40岁以上、50岁以上，侯友宜有优势，因为他有基本盘；40岁以下，柯文哲的基本盘。所以两个要在同一个选票上出现的话，两个有互补的作用。柯文哲不当副手，一定要当副手；不当副手，完全选举没有意义。侯柯各自都有超挺自己的支持者，但眼看这剩下的最后半里路，若蓝白不合，硬是火车对撞，就怕2024大选两党终将同归于尽。好，我们看一下这个蓝白合呢，应该是已经大家都认为是已经破局了啦，哈，不知道会不会有奇迹出现的转圜。不过呢，就在上个礼拜呢，当这个朱立伦提出来了，在电话里面跟他讲的新的方案，就是所谓的日德模式啊。那么呢，柯文哲的反应是说呢，日本模式呢是让两党的立委候选人就被提名参选的立委候选人来投票，国民党提名69席，民众党提名11席，69比11，所以这个没有什么好投的哈。然后呢，他说那么另外一个德国的模式呢，因为也包含了要比政党票，那他认为民众党只有成立4年，没有理由跟百年政党比温苏威啦，哈、哦，所以呢，柯文哲就说了，朱立伦提出了所谓的日德模式，
结果都是我输嘛，我又没有那么笨。虽然他在电话里面跟朱立伦讲说会考虑，并不代表他接受，因为后来朱立伦这边讲说啊，柯文哲不是说要接受了吗？柯文哲说没有，我只有说我要考虑，我怎么可能会接受呢？我哪有那么笨啊？所以呢，柯文哲呢后来就回应媒体的时候就说啊，我在心里面就圈圈叉叉，你敢令被整笑呀？好，那么呢，朱立伦这边的讲法就是说呢，台湾不能靠一个超级大总统，要靠团队啊，所以德国的方式就是所谓的德国方式是全民调。朱立伦的意思就是说，因为一半是候选人的对比式民调啊，就是说赖清德比侯友宜或赖清德比柯文哲啦，类似像这样。好，那另外一半呢是比政党的民调，所以都是民调，也是一种全民调。好，那侯友宜就说政党轮替是人民最大的期待。要拿出最大的诚意跟善意，结合志同道合的朋友往前迈进啊，并没有说什么具体的内容。好，那么呢，卢秀燕被访问的时候呢，那么他呢就说啊，其他人大家就少说几句吧，都不要讲话吧，让他们看能不能够继续的磨合啦。不过呢，因为隔天呢，党中央就马上请蓝营的15个县市长联署啊，一起为朱主席所提出来的日德模式来背书。好，那么给大家再看一下什么是日本模式呢？就刚刚讲的蓝白立委提名人的投票占50%，然后呢民调占50%，所以呢这个50呢就是柯文哲讲的啊，我的温书威嘛哈。那德国模式呢是变成政党支持度的这个民调，那柯文哲也认为说啊，政党支持度嘛，唔免比啊啦哈，所以这一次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吊诡的地方呢，其实就是侯友宜个人的支持度呢，并不大于国民党的支持度。哎，可是柯文哲刚好相反，柯文哲个人的支持度呢是大于民众党的支持度，所以这个时候到底是比候选人呢，还是比政党？哎，这个东西就有差了啦。但是呢，不管是什么样的模式，到目前为止呢，似乎呢都没有办法有任何基本的共识。那时间也已经差不多了啦。所以呢，在这个礼拜，现在看起来呢是似乎已经蓝白合走到了尽头了。那么接下来是不是呢，两边的团队就各自努力，各自去登山了哈。那么吴子嘉呢讲的就比较夸张一点，说啊，柯文哲如果你自己参选的话，民调一定下滑，而且不会超过15%啊，因为知识分子啊、中间选民、蓝色选民都通通离开柯文哲了啦。好，所以呢，蓝白合失败，柯文哲要负比较大的责任。40-50岁以上侯有优势，40岁以下是柯的基本盘，两个人呢在同样的选票上面有互补的作用。好，所以呢，这个吴子嘉呢是从头到尾就是唱衰柯文哲。不过呢，接下来你就可以看到柯文哲或许呢会去寻求跟其他力量的合作，而侯友宜呢就继续的坚持走国民党自己的路了。好，最近一路领先的赖清德，他的支持度开始有下跌的迹象哦。侯友宜和柯文哲的搭配，无论是谁正谁负，其实都会领先赖萧配。面对这么好的机会，但是侯柯看起来目前为止并没有办法来这个完成合作，会不会让时机是还有名气是不断的流失呢？好，我们来看到啊，这个社论怎么说呢？美丽岛电子报的民调就显示啊，侯友宜的支持度是领先柯文哲的，那么被视为是民众情绪的反应，而民意也认为啊，这个柯文哲的姿态恐怕是过高了一点，这也是柯不得不注意的警讯呐。好，此时呢，如果呢来进行全民调的话，那国民党和侯友宜应该要有更足的底气，能够胜过柯文哲。如果蓝营趁势接受民众党的要求，在这个最后的半里路接受全民调，那侯柯配的结果呢，将会更令人心服口服。如果能够掌握这种气势，看信心，那侯柯配可以水到渠成，而即使国民党是负的，仍然可以拥有阻隔权与国会议长的角逐权，继续保有举足轻重的政治实力还有影响力。对啦，当这辆蓝白号火车还在测试对方的胆量底线，仿佛不怕对撞遭到选民唾弃，从此无法翻身之时，是不是更应该勇敢负责的面对现实，让火车接轨，全速向政党轮替的新未来来进发呢？我们要请教一下费委员怎么看？我们在看呢，2004年呢，当时在选立委的时候，国民党跟新党的合作，
然后2004年在选总统的时候连宋和，那个大家你看有那时候有吵架吗？好像没吵架，大家真的是愿意好好的合作，目的只有一个，就是下架当时的陈水扁。那我们看看今年啊，在10月份的时候啊，我就感觉当啊这个柯文哲先生提出来了啊，他的团队啊提出来3场辩论，啊，然后再办若干场的民调啊，这我就让我想到，如果说两个男女在谈恋爱，一定是你侬我侬，卿卿我我，大家哪有互相指责你要怎么样，你要怎么样啊？这感觉上，你看辩论呢，当然就是一种擂台赛啊，当然辩论要辩赢喽，这是你不好我好啊，这怎么？那个虽然有火花，但是双方面当然剑拔弩张了，所以我一直不看好用那样子的方式啊，因为60%的人民呢都觉得要下架民进党，但是人民的心声，如果说这个在野，现在主要是就是有3股势力嘛哈，国民党、民众党以及郭台铭董事长他的支持者，那这三个如果说大家都用辩论啊，用最后用民调一翻两瞪眼的方式，对别的党而言，这是一种零和游戏了哈，所以我是觉得。感觉上没有了解人民的心理的那些痛苦，以及人民心理所要追求的那些东西哈，所以我是觉得此刻哈，真正忧心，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如果说是4个人出来选明年1月13号的总统，那保证赖清德做的是再烂，民党做的再烂，他还是他们继续执政，这是人民想要的吗？所以我是觉得所有的政党哈，尤其是现在在这个可能要参选的这些人的身上啊，我觉得都要替60%的人民啊，他的期盼来思考一下哈。我真的是非常希望哈，在野能够好好的充分的合作，尤其是蓝白了，国民党跟民众党哈。但是如果说大家只是互相出题目的话，我就觉得不太好，尤其是此刻离11月下旬就要办理登记了，时间越来越短，越来越短，这个时不与我哈。我是觉得，当国民党提出这样子的一个建议，大家可以讨论，不要马上大家就扯破脸的方式啊，来互相发言啊。拜托大家啊，大家要下架民进党，要提出最好的方法，而且彼此要心平气和的，大家充分的合作，我想才有机会下架民进党。不要认为民进党有那么烂哦，民进党现在党政军情全部在手上，他的资源是很多的，千万不要不要掉以轻心了。上个礼拜，朱立伦主席提出了日本模式和德国模式，说希望能够作为蓝白整合的新对岸。不过柯文哲就反呛说，一个才成立4年的政党，怎么和百年的国民党来比呢？而且啊，中间选民就是想要摆脱蓝绿啊，怎么选出最有胜算的组合，看民调就知道。好啊，可是政党支持度不也是在做民调吗？既然柯文哲认为民调最准确，那加入政党一起来做民调，为什么就不行呢？难道柯文哲认为民众党就是一个一人政党，只要少了柯文哲，民众党就没有支持率吗？所以全民调只能够比侯柯，不能够比蓝白，这到底是什么道理呢？李将军，我对蓝白合一直充满了信心，一直到现在还是充满信心，因为柯文哲在9月份的时候去参加我们中华战略协会所举办的一场特别邀请他来演讲，那时候他在会场上对着所有我们退伍军人讲了一句话：放心吧，一定会合。我跟各位讲啊，军人来讲，你不要去骗他，因为军人校训就叫亲爱精诚，诚是什么？诚就是诚信。我们在战场上面，军人打仗，我们从小就被训练成要有三信心，要信任长官嘛，要信任部署嘛，还要相信友军，对不对？作战的时候你不会弃我而去，所以信对我们来讲的话，这个是很重要。军人五德里面就特别也有一个这个信，所以你柯文哲既然对着军人讲过这种话以后，那你就必须要做到底，就是一定，你说放心吧，一定会合。那
将来你如果说选上以后，你是三军统帅，总统是三军统帅，你不能私信给我们这些军人的。所以我相信柯文哲 自己心里头，他是愿意要和的。那第二个，我们从一件事情来看啊，就是说他前两天有讲一句话，他说：“哎，我们来做民调嘛，对不对？如果在正负3%之内，我都愿意当副手。”也代表说柯文哲也有这种诚意。其实我看到他这个，也代表他有这种诚意。那现在只是说日本模式或德国模式，那双方在这边，我觉得这个双方一定是主帅之间一定是双方有经过一个协商。那目前来讲，我看朱立伦有点生气，有点动气，那代表说他跟柯文哲已经协商完了。协商完，为什么这个你又反悔又不同意了呢？那我个人是认为说，有可能是下面这些台教的人有意见，对不对？柯文哲跟人家讲好了，回去以后他可能他底下的这个选举的大将里面有别的想法，主战派里面还有别的想法，所以造成这种这个双方有这种。大家现在很担心啊，就是破局。但我相信，不管是蓝白双方，他们主帅方面，侯友宜跟柯文哲来讲，都有要和的意愿，因为他们很清楚，今天如果不和的话，就是火车对撞，对两党同归于尽。其实对两党都没有好处，尤其是对现在不是说，哎，他们两个自己要不要和，是全民最少有60%民意逼着他们要和。在这种状况之下，你今天是政治领袖。政治是什么？政治是全民之事，叫政治，对不对？然后大众之事叫政治。既然大众叫你们和，你们就一定要和嘛。你不能违背大众的意思。那我认为说，现在来讲的话，可能他们自己蓝白内部里面可能有些杂音了、啊。那已经到最后关头了，那现在就是看柯文哲或者是侯友宜怎么样去弥平他们自己内部的这些杂音出来。然后也希望说，底下这些人，你们要以你们主帅的意志为大局着想，对，为台湾民众着想，不要忘了。我觉得政治是众人之事，今天是台湾民众老百姓有60%以上叫你们要和，而不是说你自己个人的意思说你要和不和，你不能光考虑你个人的利害，你要以全民利害为优先考量。所以我个人来讲，我认为蓝白到最后一定会和，也必须要和，一定要和。我在这边再三的呼吁，希望两党的，就不管是侯友宜或柯文哲，都有这种智慧，知道全民的目标在什么地方，大家共同来下架民进党。好，如果曾经对军人说过蓝白一定会合的话，那最好不要背信比较好，不然的话这军人可能会很介意哦。好，不过15名蓝营的县市长啊是发表了共同的联署，他们说他们支持朱立伦主席提出来的日德两方案，而且也呼吁柯文哲以台湾的苍生为念。好，吴子嘉他就点出啊，他说40岁以上侯友宜是有优势的，而40岁以下则是柯文哲的基本盘，两个人如果在同一张选票上的话有互补的作用，但如果是柯文哲独立参选的话，他认为民调会往下滑，而且不会超过15%。吴子嘉他分析的根据是这样的，他说啊，蓝白合如果整合失败的话，那民众会认为柯文哲要负比较大的责任，到时候中间选民知识族群会离开柯文哲，而蓝营的支持者也会回归侯友宜，所以呢，侯柯合则是全民得利，而如果是火车对撞，那恐怕就是会同归于尽吗？世成哥怎么看？你知道吗？一开始朱立伦的提名策略错误，一直侯友宜一直没有提名。后来让柯文哲直接做大，所以后来呢，所谓的蓝白合，国民党一直要保持低姿态，说希望柯文哲能够跟国民党合作。当年呢，2000年那个时候我在党营事业中文公司，你知道那时候宋楚瑜跟连战，我们公司的同仁有人投宋楚瑜，有人投连战，结果连战加宋楚瑜赢过陈水扁，问题两个是分开的，结果就陈水扁就当选了。我看这种悲剧国民党不止干一次啊，包括这个当年的台北市长选举。现在两个谈合作，然后呢，我知道柯文哲很奇怪哦，就是我跟国民党谈完以后，然后在我自己的场合，哎，什么德国日本模式你骗笑的啊，我要温书，我不晓得，如果谈完你有意见，你跟国民党讲就好了。你在自己的支持场合在那边大骂国民党，这对蓝白合是一点帮助都没有。如果你有诚意去合作的话，吴子嘉讲的话或许大家能参考。这么简单吧，两个如果能够合作，对于蓝营，就是不要说蓝营，对于下架民进党的士气会士气大增，大家会增加这些投票意愿。如果你合作不成的话，你知道吗？有人会加码，谁会加码？民进党加1450会把你们的票分得平均平均的，让你们
票加起来赢过赖清德，但是最后输了大选，甚至会影响所谓的立法院的立委的选举，所以不合作，两个选举可能都会出现问题。我希望大家要以胜选为考量，很多事情都可以谈的，都可以谈的，但是不要在这个聊天以外，在对外随便放话，放话最后结果，哎，两个分得很开，对不对？然后赖清德，哎，他这个什么什么，他这个什么房子要拆，拆个鬼啊！所以当选以后盖得更大，反正党政军全部在我手上，所以大家真的希望能够两党赶快合作，不然的话，明年又是绿营执政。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